这今儿这一起啊，就因为这新疆这棉花事件，就各种刷屏，什么拒绝这个拒绝那个，或者一大堆品牌，全都列得倍儿清楚。其中最大的品牌可能就是耐克。我这人呢就爱跟人唱反调，你拒绝是吧？我就不拒绝，我不穿它我穿什么呀？穿这个，这北京话五眼大毛啊，你他妈穿吗？就你们这帮人就典型的嘴炮，知道吗？就跟那过去那义和团似的，借着给你点权利啊，你就打砸抢，欺负老百姓，知道吗？你拒绝有蛋用啊？啊，有用吗？你拒绝？哎，我给你说点正经的，你像我们的朋友圈，基本上都有几个同学朋友转美国国籍的，在美国生孩子了，你拒绝跟他做朋友，你给他拉黑了，你砸他家玻璃去，我帮你赔这钱，行不行？崩工子我都帮你出，怎么样？板砖我都帮你剪好，没问题吧？你跟人家取消关注，你见着他你就骂他，你敢吗？你不是也就跟朋友圈过会嘴瘾吗？是不是？隔着屏幕练胆儿，你他妈就一坏。